各位早安佛光的观众菩萨，大家平安吉祥。今天星期五，一样每周一课哦。我不知道各位呢，第一，就是您报名了全球佛学会考了吗？第二，您有看过我们佛光会提供的佛学会考的大补帖吗？其实这两件事情呢，我都很希望大家尽早把它落实下来哦。那你说我都不知道要怎么样准备，我怎么报名呢？所以呢你就要把这两件事情落实就可以。第一就是你我们会把这个我们所谓的全球佛学会考的大补帖哦，然后就连结在这个我们的说明栏里头。那你点进去之后呢，就会看到哦，有手机这个考试，还是平板电脑，还是电脑这样。那么你再往下一直看哦，有题库提要哦，第一集怎样，第二集怎样，就是很清楚第三集怎样哦，那个内容啊，那个点进去都是很就完整的提要然后题库提要就是说把佛法真义这三本书，这就是我们今年度要考的这个范围内容了然后把每一册的可以讲重点帮我们把它像截取出来，这个是提要然后每一册里头选出按照这个第一集第二集第三集它不一样哦，有的是是非选择有的是选择填充有的在家这个简答题等等就不一样的哦。那就帮我们做了一个题库精选，就收集了这个考题一样的哦。那么都是从这个题库，就题目就会有 80% 出自题库嘛那题要也有一部分当然看书自己还是占一部分那么总是呢现在用功一定是来得及那我就听说了有一些佛光会的会员他们自己分会组织读书会，这当然最棒的但是呢他们说我们只要约好了一起来考就考第一册就好。我觉得这样不好就是说其实呢我们应该是说我们一起来研读你可以研读某一个范围，但是考试呢就随个人，我们最好不要去规定说你不要去考第三级啦，读那么多做什么我们看第一级就好。我觉得是不需要这样子应该大家是每一个人的情况不同有的人他就是可以努力为之他可以一二三级他可以自己做决定的所以不要去限定他会比较好尊重每一个人，他努力他想要自我检测我这样读下来我可以这个参加哪一级而且呢实在讲你设定第三级你就会看完三本，你设定第二级你就会看完两本，你设定第一级当然你一定也会看完第一本所以你可以设定多，就是说把三本都设定就第三级那么这样子你就有一个用功的机会。其实这种用功没有人来鞭策我们的话我们怎么样可以做到叫做克己取证就是我在很有限的一个规定的时间内然后挑战一个什么什么自我挑战没有人鞭策，没有人逼我们，但是我要自己提升自己进步，所以我要自我挑战这个叫克己取证所以建议大家真的要去这个克己取证，你就是要自我挑战那么让自己有一个用功的机会了。那总是呢我想你只要看过这个我们在这个说明栏连结的大补帖你这样看过那里面然后再接下去你就一直往下滑看看到这个佛学会考提要的讲解12讲都在里面。好，那之后我们就不用一讲一讲这样放给大家看了大家要到这个大补帖里面点进去看像现在呢已经这个今天要播放介绍的是从第43题到56题，是由我们佛光山大明寺的住持妙莲法师为我们来做讲解那今天的这个
也只能讲说示范性的，就选了其中三题哦。那这三题的名相呢，五庭星官也好啊，或者说这个有四不惊的四句话哦啊，那另外还有这个忍的三种层次哦。我觉得各位呢，我只是请我们视听组把它剪辑出来哦，做一个就是一个示范哦。那各位完整的呢？这已经是我们第一册哦，也就是第一集的啊这个提要啊啊，今天是最后一讲，但下周开始已经进入第二集的了，好、啊，所以各位要尽量跟上这个进度啊，请到这个大补帖里头啊，你一路看这个资料，看到最后面啊，有12位法师讲解的哦、啊，这个可以讲就是已经帮大家都整理好了，各位你只要点进去看。你一定要自己亲自去看，看完了解了，然后你再去看这个报名的系统我要选第几集的你才可以做决定的以上呢，这是今天跟大家做一个提醒，接下来呢，我们要一起来听妙莲法师为我们做的讲解，祝福大家，阿弥陀佛。是的是，如果我的心烦恼不断时，我该怎么办？如果我修道上遇到了障难，我该如何解决？在佛教里有一个法门提供我们可以来转化，那就是五庭星观。五庭星观是五种能够帮助我们停息内心烦恼的魔障的正确观法。五庭星观首先是以不净观来对治贪欲。这个不净观呢，就是观自身以他人，观这色身其实肮脏的，生病浓痰涕唾，死亡的膨胀乱坏，借此不净观来帮助我们降低对于自身的贪爱，来降低对他人的贪着，减少内心的痛苦。第二，以慈悲观来对治嗔恚。对于好生气的人该怎么办呢？可以修慈悲观，可以练习观苦难的众生相，我们如何的来帮助他拔苦与乐，达到真正的快乐。首先，其实我们可以练习把身旁的人可以观作是我们自身的至亲，用对待至亲的方式呢，如何帮他们转化痛苦，达到真正的快乐，来培养这种同理心，让自己的心能够柔软下来，而减少内心的嗔恚。第三，是以缘起观来对治愚痴。痴是代表我们自见有毛病了，那愚痴就是在求道的过程里面对真理起了不正确的认识，此时我们可以用缘起观来对治它，了解到一切法其实都是因缘生的，因果相续，轮转不息，所以我们要善观12因缘，了解生命的真相。如果要不起烦恼，那么就不要起造作的因缘。第四，以念佛观来对治多障。当我求道上我遇到了障难时，我可以观佛像的身相庄严，32相80种好，以此光明相来对治我们内心的昏沉障蔽。如果在修善道的时候我起了恶念时，我可以观佛陀的种种殊胜的功德，见贤思齐，让自己的内心升起惭愧心，而引领自己回到正道上。第五，以属习观来对治散乱。我们的心常常散乱纷飞，我们可以练习用属习观来带领自己调整呼吸，
观呼吸的出入相。可以慢慢来练习，当我们要吸气的时候，由一数到十，缓缓的，之后再将我们的气慢慢的吐出。如此反复呢，可以让我们散乱的心慢慢的安定下来，让我们的心可以安住在一境当中，烦恼也就减少了。第48，大师列举了四部经的偈颂，来带领我们在人生处事上呢，可以做个参考。第一个，对于自己，我们要以华严经的不忘初心来带领自己。想想我当时为什么发心入道，想想我当时为什么立志要当医生，想想我当时为什么立志要从商，因为人生之路困难重重，只有不忘初心，常怀本心，才可以替力自己，锲而不舍，勇往直前。所以对于我们每一个人而言，在人生路上要做个不忘本、不忘初心的人。第二，维摩诘经的不请自用，别人有困难请我们帮忙，那是理所当然的。但是对于别人遇到的困难，社会遇到了急难救助时，对于做好事，我们要做个不请自用，我们要能够主动关怀身边所有的一切人事物，能够积极参与所有公益事物，做个不请自用，这样子在我们的生命里才可以丰富我们人生的经验，才可以让我们结一个好的人缘。第三，八大人觉经的不念旧恶。人生在世，我们除了有父母兄弟姐妹在外，我们还需要朋友，我们也需要社会大众来协助我们去度过人生中所有的低谷。在跟朋友交往的时候，各位，有的时候有人喜欢我，就有人不喜欢我，有人帮助我，有人伤害我。对于帮助过我的人，我们要永记于心，知恩图报。但对于伤害过我们的人，我们要学习放下，不要记仇，不念旧恶，可以帮助我们去培养一颗宽容原谅的心。就如同有的时候我们自己也因为在不知不觉中伤害了他人一样，我们也希望朋友可以原谅我们，是一样的。第四，大乘喜信论的不变随缘。处于社会中，瞬息万变，人情反复，我又该如何遵从？这时候我们可以把大乘喜信论的不变随缘作为一个准则。对于善恶是非公理，我们要有不变的原则，要能够坚守。但对于人情冷暖，一切的得失，我们要随缘不计较。不变随缘可以帮助我们处于社会上，你既可以融入大众，也不会迷失自己。大师说的这四句话，如果我们都能实践的话，那么在人的一生里，我们一定能够随心满愿，随缘安住。第54，人生有多苦，处处要忍耐。忍耐是一种力量，忍耐是一种勇气，忍耐是一种担当。佛教所说的忍，其实有三种层次来学习。第一个，生忍。为了生存在这世间，我们必须要忍受酸甜苦辣，冷寒忍寒，忍热忍苦忍饿。因此为了生存要工作，所以我要早起。尤其在人际往复往返的过程里面，我们也要学习忍耐，从中去培养自己的抗压力，从中呢去淬炼自己坚忍的心智，让我们能够面对人生种种的困难，这是生忍。第二，法忍。法忍是我对于自己内心的贪嗔痴成见，
我能够自我察觉、自我调伏、自我调试，能够自己去梳理，让心呢安住在真理当中，不为外境所动。对于现在世间上的人情冷暖、功名利禄、忧悲苦恼，我们都不为所动，让心可以很安定的定在这个真理里面，甚至透过这些，他可以去观察它、面对它、处理它，甚至呢，能够转化这些苦，成为清净的智慧。法忍就是他可以透过学习缘起性空，了解到因缘果报，而能够在人世间里的起起伏伏里，他都可以淡定而不执着，这是法忍。最高的层次，无生法忍。无生法忍是能够了知一切法的不生不灭、不增不减。世间所有的一切真理的真相，其实是平等不二的。在修习无生法忍者，他对于自我、对于法，都能够不执着。所以在常人遇到难以忍受的境界、非人的境界时，在他们的眼里，其实没有所谓忍耐这件事情。忍而不忍，这是最高的境界。